美国总统奥巴马星期六宣布被洪水侵袭的密苏里州进入紧急状态，这项决定使到联邦救助款项可以被启用，用来帮助密苏里州对付这场洪水的袭击。今次水灾淹没了大量农田，迫使成千上万的居民撤离住所，并且导致最少20多人丧生。密苏里州州长在视察洪水灾情的过程当中，形容所看到的场景是感觉好像人在其他星球一样。在过一个星期内，当地接连落了3天大雨，积水量达到25公分，密苏里州一带的河堤都出现缺口。